今天据美国球鞋业记者 Nick DiPaola 报道，新赛季里 NBA 会放开关于球鞋配色的限制，球员可以在任何时间任何地点穿着自己喜欢的任何颜色的球鞋。这种程度的放宽在历史上是一种进步，它体现了对球员个人喜好的尊重，更凸显了球员的个人特色。其实放眼历史能够发现这种改变早有迹象，因为关于穿着的限制这么多年来一直在放宽，尤其在近些年以来，随着各种主题之夜的诞生以及各种例外情况的出现，比如总决赛和总冠军戒指领取夜等等，球鞋的禁令早已越发松动。以勒布朗詹姆斯为例，上个赛季的詹皇仅仅是詹姆斯15代战靴就穿着过51种配色，其中不乏一些花哨风格的球鞋，其他球员也是如此。在当下的联盟里，球员越来越追求自己的个性，越来越不喜欢那种整齐划一的搭配方案。在早期的联盟里，球鞋颜色是有明确规定的，他们大多以黑白两色为主色。再后来，迈克尔乔丹与耐克不惜罚款也要穿着传奇的 AJ1， 这种做法久而久之让联盟也开始认识到问题所在，那就是无论从联盟还是球员个人的商业利益角度出发，这种严格的限制都显得那么落后。也因此联盟逐渐的开始放宽对穿着的约束，不仅是球鞋，包括球衣也是如此。在过去 NBA 球队往往就只有主客场两种球衣，但现在呢，每支球队球衣数量包括各种主题也在内，其花样是非常繁多而复杂的。再就是球衣广告也开始落地，从中能够看出联盟在追求商业化方面做出的努力。